渔民站在台东海边，眺望远方，寻找蓝屿。强台8威逼近，就有人在社群上抛出从富冈渔港清楚拍到蓝屿的画面，写下台东人说，如果看到蓝屿，就代表台风要来了。看到蓝树的机会非常的少。 但是老一辈捌咧讲，若看到咱就是表示真正要大歹天，看得到，所以大家做注意。而在鹿野高台举办的热气球嘉年华，超萌的吉伊卡哇也宣布防台措施。7月10日礼拜5下午场开始，一直到7月12日的全日。 鹿野高台的所有热气球活动都将暂停。热气球嘉年华7月9号光雕音乐会照常办理，但打卡点暂停开放。7月10号下午场到7月12，鹿野高台活动全取消。另外，富冈渔港也防台。 菜商、肉商和货运业者把一箱箱物资送到港口，绿岛所有航班8号中午后全停驶。渔民们集资找来吊车，把礁筏吊上岸，就怕风雨造成渔船碰撞沉没，造成100万损失。同样进行回港作业的还有八斗子渔港，因为每回台风，这里涌浪就会非常大，怕上百万的小艇翻覆，目前几乎都已靠岸。其他35尺以上的船只呢，我们会在水里面呢进行原地的防台措施。这回基隆和宜兰预估被暴风侵袭几率为全台最高。头城乌石港赏金船8号中午后也停驶所有船班，各地各界拉警报。 宜兰同万节则从7月9号早上开始暂停相关设施营运，晚上预警性休园。7月10号起全日休园。龟山岛、太平山、五峰旗都将预警性封闭，全力戒备，降低台风灾害。东森新闻综合报道。 从这一张卫星云图，我们呢好好的来看一下8威台风。这8威台风呢，还没来台湾之前，就不断的在创纪录哦。创什么纪录呢？之前呢，他创了一个是今年以来跟这个星巴克对不起啊，就是跟新乐克台风啊，一起并封为今年以来到目前为止的风王台风啊。当然，它的强度呢，从昨天到现在啊，它其实有减弱了哦。你不要看它现在还这么 巨，其实呢还是要看它真的很巨，就算减弱还是这么的巨，整个环流范围非常的广啊。现在呢，事实上7级风的暴风半径是报到了380公里啊。台湾呢，你看在这边，然后呢8威台风在这里，所以你可以看到台湾突然变得好娇小哦。好了，那我们来看啊，它怎么减弱呢？事实上，它现在进入到了海水啊，这个场域啊，温度已经不在30度了。 但是不在30度呢，坦白讲也有29度啊。那另外主要就是垂直风切喽。你可以看到它北边的结构啊，其实呢有些被削弱了。好，现在呢近中心的每秒最大风速从原本的60公尺降到了58公尺，现在降到了53公尺。但尽管如此，它还是来势汹汹，我们真的要小心。为什么呢？现在距离台湾哦1000多公里，来我们来看看波浪预报。 你知道吗？现在波浪预报测得的哦，哇，在台东呢这边啊的海域啊，已经侦测到5.5米的浪高了。今天礼拜几？今天礼拜4哎。事实上呢，整个台风啊要过来啊，整个风雨最剧烈的时刻是在礼拜6的一整天呢。明天呢是它逐渐的接近。那今天距离还有1000多公里啊，没有想到在台东现在已经侦测到5.5米的浪高。那呢，更何况啊，逐渐在更接近，这个浪绝对是超过6米以上啊。所以我们要特别呼吁观众朋友，真的从昨天开始就不断的在强调，不要前往海边，海上活动一定要避免了。那当然，这个8威台风到底怎么走？现在最新的变化呢，又是如何？来，我们来看世界各国的路径预测呢，进一步来看看。事实上呢，从这个路径预测，昨天到今天，它开始逐渐出现了往北有没有？往西北这样的一个向量。今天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察期，观察的就是
是呢，它到底呢是如中央气象署跟世界各国的这样子直接往西北，还是它还会有一点往北的向量出现？微微的移一个角度，影响就不一样了。所以呢，事实上对世界各国来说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越接近台湾，看法又开始呢越分歧了，表示到现在还没有完完全全的看法一致。那任何可能性都在，包括中国大陆呢是擦边而过，那其他像是美国、日本、台湾，其实都是呢往台湾的北部海面通过。但台湾的北部海面还是有比较远，还有比较近，那关乎着台湾的风跟雨的影响程度。但无论如何，今天气象署呢就要来发布海上台风警报，甚至呢在今天深夜到明天的凌晨这一段时间，也要来发布陆上台风警报了。接下来风雨的影响来说的话呢，首先在雨的部分，我们来特别提醒大家注意。来下一张图了，要告诉大家，今天来看的话，就是一个热，而且呢非常的酷热，高温的部分呢，事实上都差不多呢有35甚至36度以上的高温。降雨来看的话，白天是零零星星的，可是呢到了晚上开始，有没有发现北部地区受到外围云系的影响，已经开始会有雨了？所以呢这一次因为呢它外围环流也非常的广，所以雨会先到。那明天礼拜五的白天，其实就是台风逐渐在接近的过程。麻烦大家呢在礼拜五的上半天要完成所有的防台准备，下半天开始就会起风了。然后呢到了越晚的时候，迎风面的东北部还有北部开始雨就会明显，越晚越明显，尤其就是东北部山区的部分，还有就是呢雪山山脉的迎风面会是累积最快的。到了晚上，从礼拜五开始到礼拜五的晚上开始到礼拜六的一整天，是风跟雨影响最明显最巨的时候。那你可以看到，除了北部东北部之外，那中南部呢，事实上从这个礼拜五的晚上开始，风跟雨的现象也会呢明显起来。那事实上沿海的风，西半部沿海的风会更早起，差不多呢礼拜五的下半天开始，就不排除会有10级左右的强阵风，这一点一定要特别注意。到了礼拜天，台风就远离了。那南部地区呢，因为呢南边上来的水汽，还会下一些阵雨，但雨量都不会太大。因此呢，随着台风逐渐的接近，就麻烦大家赶紧做好准备。我是张嘉如，淑丽早安。嗨，嘉如早安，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早安。哇，淑丽，大家很关心那个巴威台风，它真的好巨大哦，真的超巨啊！这个台风还没来啊，就创了几个纪录了。一个是呢跟新乐克并列为今年以来的风王嘛。虽然它现在强度有减弱了但是呢，事实上啊，它最强的时候是并列为风王了，对不对？就来吓大家了。然后呢，越来越巨大。昨天呢，7级风的暴风半径已经到了380公里，好夸张哦，公里耶！380公里什么概念？光是一个7级风的暴风半径就比台湾的南北还要长。太可怕了！台湾南北长360，哇，比整个台湾还大380。对啊，所以它也创下了就是呢这25到30年来最巨的一个台风。哇，真的你看这样的一个记录，你说大家会不会吓坏？真的会，就觉得天啊，这是一个超级怪物要来了，是不是？而且看起来庞然大物是啊，所以我们先透过卫星云图来看看它现在的长相。现在这个呢是最及时的一个卫星云图你看可以很明显看到的就是从晚上到现在白天当然白天呢你可以看到它就是呢长得就更清楚，但是呢你有没有发现它好像一个白眉道人因为呢它从昨天到今天一直有在削弱所以你看这个环流现在有没有像是一个粗粗的一个眉毛？有没有眼睛上面一道粗粗的眉毛，像不像一个白眉道人？北边这边的环流倒是因为垂直风切，感觉上是有一点点被削弱。白天之后再去看，这是晚上的，白天再去看呢，它的台风中心有没有似乎也比较模糊了，但是它还是很巨这么
巨的一个台风，环流范围这么的广啊。那我们看到今天其实啊，还是白天的时候会受到它一点沉降作用的影响，但是呢，它很外围，因为它环流跟外围环流很广嘛，380这么广哦。其实今天外围的环流晚上开始就会呢，逐步的影响台湾的天气喽。嘉如。哇，另外大家也很关心，它到底要怎么走啊？会不会比较靠近台湾呢？还有登陆可能性吗？你知道昨天我的心情啊，从早上到这个晚上就是一个喜三温暖，你知道吗？你看昨天呢看的时候，它还北部海面，对。下午的时候呢，气象署突然之间，哇，在这个你知道吗？彭佳屿以南几乎快贴近啊台湾陆地了。我们都在想说，完了，这大事不妙了，看起来要登陆了。对。结果呢，昨天晚上又调回去了。又调回去了。那昨天开始啊，所以从昨天的下半天下午到晚上开始，它也呢开始出现了往北的向量了。本来一直往西嘛，那我们就在想不得了，一直往西，它就这个真的是要登陆哦。下午开始它开始往西北喽。所以到底现在的路径又是如何？我们呢透过世界各国的路径啊，一块来看看啊。好，首先呢，当然这世界各国的路径啊，我们如果你可以仔细看，蓝色的这一条线就是中央气象署的一个路径哦。好，这里面呢包括了美国、日本还有中国大陆啊。现在呢，你可以发现就是呢，现在呢一直到啊，你可以看到现在一直到出海警线之前，其实大家都还蛮一致的。可是越接近台湾的时候，你可以发现就越分歧了。这分歧在哪里？这分歧就是呢，有的还是认为有机会登陆台湾陆地，这个呢就是呢这一条就是呢大陆这边的一个气象局的一个预测。好，那另外呢就是看说那如果不登陆的话会擦边吗？好，那会不擦边的话，那呢到底在台湾北部海面到底是离近还是远？这边就是最分歧的地方。那无论如何呢，现在包括了中央气象署啦、日本跟美国看起来都是呢往台湾的北部海面通过，然后进到大陆地区哦。那但是呢，这个远跟近，这完全关乎的就是台湾风雨影响剧烈程度，路径不同，风雨的影响就会不一样。那因此呢，现在来看，昨天本来一直往西，后来下半天到晚上开始出现了往西北的一个往北的向量。今天也会是一个非常关键的一天，关键在哪里？它开始往西北的时候，那今天一整天它会不会再有往北的向量？这角度很重要，好吗？如果今天再有一点往北，那当然对于台湾来说影响就会比较轻了。那如果呢现在是这样子，按照中央气象署的这样直的过来，差不多呢就在彭佳屿这个彭佳屿这个附近。这样空过台湾北部海面的话，那你可以看到就是呢，你看以暴风圈380公里来说的话呢，差不多明天的下午明天下午3点左右，它就会碰触海警线了。到了礼拜六是影响最剧烈的一天呢，你可以看到礼拜六的早上9点，几乎大部分的台湾3/4以上的台湾都是笼罩在暴风圈范围底下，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今天的重要性除了看它有没有继续北偏的角度之外，今天气象署也要来发布海上台风警报跟陆上台风警报喽。嘉如。哇，所以接下来风雨什么时候会来呀？这风雨会来，当然也是跟这个路径还有模式的预测有关。我们刚刚呢漏讲了一张图啊，就是呢，刚刚看的路径啊，这个是呢除了电脑之外，再加上啊，专业气象人员的一个专业判断所得出来的一个路径啊。那我们也说这一次呢，在整个这个巴威台风啊，是一个什么传统模式跟 AI
模式的大对决。那所以呢，我们接下来就从模式的预测，再来看看从这样的一个模式预测当中，那这样的一个路径下来，到底风跟雨的分析如何？好了，到现在来看的话，还是传统跟 AI 的大对决。因为呢，一直以来啊，被我们中央气象署还有气象人员啊，非常依赖而且非常重视的主流模式，就是欧洲的传统模式。现在来看的话，它始终如一不变哦，它就是认为会登陆台湾，就算不登陆也会插边台湾哦，它都没有变过哦。跑票的是美国的模式，现在是从台湾北部海面通过，可是 AI 模式也是始终如一，就是认为呢，它就是不会登陆，然后呢，从台湾的北部海面通过，甚至从昨天到今天的变化，那就是呢 ，Google AI 跟欧洲 AI 还继续往北调所以呢，到底如何？我们就说今天是重要的一天。好了，那如果就按照中央气象署的从澎嘉屿附近北部的海面通过，风跟雨的影响又是如何？来，我们接下来下一张图啊，就要告诉大家了。首先呢，以这样的一个路径来看的话呢，事实上啊，这样的一个风跟雨的影响，来最明显，而且风跟雨最多、最巨的，那就是呢，在北部、东北部跟马祖了，要特别的注意。那重中之重就是北桃竹苗的山区，这个呢是雨量累积最快速而且最多的地方。还好这一次台风走得快，所以累积的预估总雨量差不多在500到800左右那另外呢，花莲大家就很关心这个堰塞湖，可是呢，花莲我坦白讲啊，当这个台风这样走的过程到了北部海面的时候，其实花莲、台东啊都算是被风侧了，所以影响呢，应该说算是这一次的路径当中影响程度比较小的。当然了，花莲现在是比较脆弱，有很多高风险的危险地方，还是要多注意。那另外除了北部、东北部跟马祖之外，次之是哪里？那就是中南部还有澎湖，在这一次来说影响是次之的。所以我们还是特别提醒大家，第一个雨的部分，北台湾一定要小心。另外北台湾还要特别小心的就是风的部分。如果按照呢这个北部海面通过，那差不多北海岸跟马祖将会刮起超过12级以上的强阵风。那这个起风啊，差不多从礼拜5的下半天就开始了。台湾海峡这边有峡管效应，所以礼拜5的下半天，其实沿海就会有地方是差不多来到10级哦。只要10级，那当然就达到了最大阵风10级，就达到了停班课的标准。当然，如果呢路线一直靠近一直往台湾陆地靠近的话，那对于陆地上的风雨的影响就会越明显，尤其是宜兰这个地方就要注意。那么因此今天还是持续观察下去。嘉如，不过我相信观众更关心的还有没有放台风假的机会啊？我说实在的我发现现在大家都在请了蒋市长因为大家其实还蛮想放台风假的你知道这件事情对我来讲，我不是呢那么的关心但是呢，站在我专业的立场，因为我永远放不到台风假。对啊，我们其实都要上班是不是？对。好了，但是站在专业的立场，我就只能说看大家请的成不成功。是这样子。因为礼拜5现在整个这个呢暴风圈触入的时间点真的往后延延到呢这个礼拜5的晚上差不多9点大家可能都已经几乎下班了是不是？对啊。但是呢，下半天开始到晚上其实对北台湾马祖来说，就是越晚，你真的会感受到这个风跟雨越来越明显刚刚你不知道有没有注意到我讲的一句话？下半天有一些沿海的确有达到停班课标准，对。但是呢，市区跟内陆这时间点有点尴尬，是不是？对？但是呢，越到了跨礼拜6的那个深夜，对，11、2点凌晨风雨就来了，就有机会
哦，但是这个就是在跨夜的过程。对呀，反正礼拜六是狂风暴雨，对北台湾来讲，中南部是强风豪雨。简单讲就是这个样子。对。那当然了，像花东啦、金门是间歇风雨。所以其实最重要，我们不管放不放台风假，礼拜六是铁定放台风假。而且不要出门，大家不要出门，而且不要出门。对。这一次呢，我觉得对大台北地区来讲啊，我们要小心观察一个，就是说它有没有机会挑战苏迪勒的风速。真的啊！那时候当年苏迪勒台北市刮到了13级强风，13级啊，路树倒一片哦，根本隔天没办法上班。对啊，这一次我们就要多小心了。对，所以接下来到底那个风雨会怎么样呢？所以我们就赶紧带大家一块来看看喽。好了，好多东西要讲哦。那今天呢，到明天呢，事实上今天天气还好，但是到了晚上的时候呢，外围云系开始影响了。礼拜五这一天，你可以看到有没有越晚北台湾的降雨越明显。那最重要的就是礼拜五的晚上到礼拜六一整天整个山区都要多加注意。重中之重还是我一直不断在强调的雪山山脉的迎风面。礼拜六、礼拜天、过了礼拜六之后，礼拜天呢，事实上台风就走了，很快。那所以呢，反而有一些南风上来带水汽，反而在南部地区就会下一点雨，但是这个雨啊也不会说太多或太剧烈。所以呢，天气上来讲的话，就麻烦大家要多多的小心，趁着现在做好防台的准备了。哇，今天的资讯真的很多，所以就赶快把时间交给淑丽了。好了，虽然今天呢，这个时间也给的比较多，毕竟啊，这个淑丽啊这几天出现的时间比较不一定，那我们就把握时间啦，来赶快看看，这是现在外头台北的天空这一头不得了啊！所以呢，来展开今天的开始，7月9号礼拜四，一开始我们还是先从卫星云图先来看看喽。刚刚看的是呢向日葵的卫星啊。现在看到的是彩色卫星云图，你可以看到巴威台风啊，已经过了它最巅峰的时候了，但是还是一个强烈台风。今天呢，台湾的天气啊，开始有点吹东北风喽。但是呢，下一张图，从目前温度，这个呢也是可以好好值得记录的。你看看今天几颗灯，麻烦大家拍一下，今天居然这个时候7颗灯在这边啊，温度上来说的话，现在呢差不多都在26到27度，所以今天的紫外线不得了啊！来，今天的紫外线不是过量级就是危险等级，外出的时候在今天呢反而要做好防晒。可是降雨的部分逐渐在开始变化喽。今天白天呢午后雷阵雨算是少的，有的话呢也是局部山区的部分，尤其在南部山区哦。那到了晚上，北部开始下一点雨了。这就是外围的云系带来的。好，这是今天。到了明天之后，你就知道了，越晚雨越明显。那一开始呢，就是迎风面的，就是宜兰会先下，然后北部山区会先下。那到了晚上的时候啊，你可以看到，就连呢这个晚上的雨就是越来越明显，而尤其啊，就是宜兰还有雪山山脉这边迎风面啊，这个从明天晚上开始啊，这个降雨啊会快速的累加，甚至到明天晚上有些地方不排除都有机会达到豪雨等级的雨量，甚至到了礼拜六一整天一定要多小心。中南部的雨呢，从晚上开始也慢慢的起风，然后呢山区的雨还有市区的雨也开始出现间接性的降雨了。那另外呢，从地面天气图再次强调，随着台风逐渐接近，海面上的风跟浪啊，不得了啊，明显增强增大。光是现在这个时间点，台风距离台湾还有1000公里，我告诉您哦，台东已经侦测到超过5米的浪高，这一点一定要多小心。今天的气象署当然也发布了高温资讯，你可以看到风浪的预报部分啊，然后呢，这个呢就是呢高温资讯，部分地区还是会超过36度以上的高温。赶快来看看今天各地更详细的温度预测喽。
好，首先呢，北部地区今天的高温是在34到35度，那中部地区今天的高温也是热啊，今天的高温差不多在34度左右。那南部地区呢，今天的高温差不多是在33到36度哦。东半部地区的话，今天的高温则是在这个31到34度之间。